我，这是什么情况？怎么真的出现金色光芒和金龙虚影啊？这应该不是真的，这我眼花了吧？啊！你们都在干什么？神君在上，还不跪？要造反吗？参见神君，参见神君。我们已经寻找神君3年，但依旧未见踪迹。为何他要去单独调查当年的真相，而不让我们参与？神君消失3年，周边诸国蠢蠢欲动，外界有不少人都说神君死在3年前的大战中。现在边疆不稳，唯有放出替身，用神君的威名，方能震慑周边诸国。那我先开始了啊！我叫苏云，26岁，月收入5000，是个颠勺的厨子，抽烟喝酒洗澡按摩样样来。我平时也没什么爱好，就是喜欢泡妞，还喜欢搓2圈，身上赌债100万。你呢，要是想嫁给我，必须给我300万陪嫁，不然不行。苏云是吧？你确定是来相亲呢？不然呢？我有这功夫，还不如约几个妹子去喝下午茶呢。你这样子不像是想结婚的人。谁说的？只要你给我300万嫁妆，咱立马结婚。没问题。喂，小兔崽子，忍姑娘等这么久，你人又去哪儿了？我告诉你，再不给老娘带个儿媳妇回来，老娘也不活了！你等着给老娘收尸吧！你不是和我相亲的齐海莲？你可以叫我陈佳怡。这不是2号桌吗？当然是2号桌，不过是 VIP 2号桌，你的应该在大厅2号桌。靠，不早说！你也没问啊。告辞，后会无期。看样子他并不想结婚，正好我也不想嫁给萧长平，可以拿他做一下挡箭牌。帮我查一个叫苏云的荣城人，10分钟内我要他的一切资料。这都几点了，怎么还不来？你怎么现在才来啊？今天我行了，要想娶我的话，要先准备88万的彩礼，全款买套别墅，要写我的名字哦，还有每个月给我10万零花钱。你说啥？怎么了？有问题吗？没问题，完全没问题。就我特好奇啊，你提这样的条件，你自己是什么条件？我可就职于康省最大的企业之一星耀集团呢，月工资呢3000。我是来跟你相亲的，我可不是许愿池的王八。你这人怎么说话呢？我这么漂亮的女生，就该被你们男生宠着的。你负责挣钱养家，我负责貌美如花，有什么问题吗？没问题啊，完全没问题。你呢，千万不要降低你的要求，就这样保持啊。没问题就好。不过你呢？你是做什么工作的呀？年薪多少？我呀，月收入5000，颠勺的厨师，颠勺的厨师。什么？一个月收入5000的穷鬼厨师，居然敢跟本小姐相亲？谁给你的勇气的啊？一个月5000，我买个包都不够的，气死我了！陈总，我已经查清楚了，苏云家住荣城龙泰苑小区，目前是清河饭店一名颠勺的厨师，月入5000，无不良嗜好。好，我知道了。你看不上我可以走，没人拦着你，不用在这羞辱人。本小姐就想羞辱你，怎么了？没有镜子也有尿吧？也不看看自己这副穷酸德行，配合本小姐相亲吗？赶紧滚，别影响老子心情。你好啊你个穷鬼屌丝，居然敢让本小姐滚！我今儿就不走了，怎么着？你有本事敢打我，你敢吗？哪里来的野丫头，居然敢打我？你知道我是谁吗？我男朋友呢？他可是星耀集团的人。死丫头，你等死吧！
星耀集团又如何？你的相亲对象我要了，给你3秒钟，滚！一个穷酸也敢动我的女人？亲爱的，你终于来了。哟，这不是我的好邻居苏云吗？怎么，现在落魄到要来相亲了吗？又来个臭傻逼！你认识他？邻居天天在我面前秀优越感。苏云，你装什么装？你不就是一个月薪5000块钱的厨子吗？我在星耀集团年薪100万，你拿什么跟我比？就连你的相亲对象现在都是我的女朋友，你这种人注定要单身一辈子。谁说他是单身的？我就是他的未婚妻。亲爱的，刚才就是这个贱女人打我，你可得替我做主啊！还有这个臭屌丝，你可得好好教训教训。你是苏云请来的演员吧？他能找到你这么漂亮的未婚妻吗？倒不如你以后跟我保证你吃香喝辣的。就你也配？厉害厉害！放手！放手！来人了！打人了！从今天开始，你被星耀集团开除了。臭婊子，你算什么东西？我弄死你！冒犯陈总，你们好大的胆子！陈总，事情已经出了，王立山已经被公司除名了。郑秘书，你是星耀集团总裁陈总？拖走。陈总，我错了，再给我一次机会，陈总，我错了。星耀集团市值100亿呢，原来你这么有钱啊！嗯哼。不过你月薪5000可有点少了，想发财吗？那啥，我不出卖身体啊，我先走了。慢着，苏云是吧？有兴趣和我结婚吗？有兴趣和我结婚吗？结婚？你没开玩笑吧？你看我像是在开玩笑的样子吗？我知道家里也在催你，只要我们2个假结婚，你也可以避免被催婚啊。而且只要你答应，说不定我心情好了，你也能一亲芳泽，也说不定。我告诉你，再不给老娘带个儿媳妇回来，老娘也不活了！你等着给老娘收尸吧，收尸吧，收尸吧！好，我干了。但我先声明啊，我不是贪图你什么，我就是不想那么麻烦。喂，明天是你爷爷寿诞，记得回来商量一下你和萧大少的婚事。妈，我说了，我不嫁萧长平，我已经有对象了。又是找的假的吧？我告诉你啊，萧大少即将继任荣城城主之位，他爹呢马上升任龙武院副院长，这可是封疆大吏。这放眼望去，荣城还有谁的家世比他更好啊？我这是嫁人，不是嫁家世。3年前，汉殿神军大败各国，此战已过去3年。近日，汉殿总部曾传出消息，神军欲微服私访，探查民生发展。若国民见到神军，不可围观，不可惊扰，不可冲撞。下面播报神军2样信物，见此2物，如见神军。第一件信物，神军令，此乃汉殿圣物，为神君可持有。第2件信物，圣玉龙面，此乃圣君时常佩戴之物。唉，要是苏云是汉殿神君就好了，可惜了，他就是个颠勺的。不是我说，你就不能拿个好一点的袋子装吗？我父母本来就攀附权贵，你这样子穿帮了怎么办？一点东西用啥装不住？你是汉殿神君？你是汉殿神君？瞎说啥呢？那你怎么会有这些东西？这可是汉殿神君的信物啊！ cos 道具，汉殿神君那可是横压当代的绝世，长得那叫一个玉树临风啊！我一个厨子，可能吗？汉殿神君常年戴着面具，都没几个人见过他。你怎么知道他玉树临风？我猜的。我先收拾房间去。慢着，哎，大白天的你干啥？这么饥渴？
那你想吗？我们说好的，应付完父母完事儿，我不卖身的。对，应付父母。所以你假扮汉殿神君吧。假扮汉殿神君？你的这些道具不正好合适吗？你要是汉殿神君，我的父母一定不敢反对。不行，假扮汉殿神君那可是死罪。哎呀，所以不被他们发现不就好了吗？明天我爷爷寿宴，正好合适。合适？合适共赴黄泉是吗？寿宴还不知道来多少人呢，我不干。哎呀，我爷爷的寿宴只有我家里人，没有外人。就明天，事成之后，我再加5000万。区区小钱，何足道哉？这够了吗？看在你这么诚心的份上，勉强答应你吧。好，属下明白。龙爷，汉殿总部说什么？汉殿催促我在康省搜地3尺，寻找神君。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啊？外界说神君消失3年，但汉殿那边又说神君一直在汉殿总部，我都被搞糊涂了。这很可能是汉殿对外放的假消息。神君消失3年，边境不稳，周边诸国蠢蠢欲动，汉殿这才放出消息说神君在总部闭关。实际上边疆不稳，汉殿才会催促阁员院长寻找神君踪迹。岂不是说一旦神君不在汉殿的消息传出后，将会再起战事？应该是这样。现在边疆还没有爆发战事，一切全靠神君威名震慑。龙爷，明日便是陈家老爷子陈时记的生日宴会，不知龙爷能否赏脸前来啊？好，应该我会准时到。陈时记，龙爷，陈家在荣城不过是上流中的末流罢了，您何必给陈家面子？陈家是末流，不过萧继山还是不错的。1年前，萧继山为汉殿效力，在抓捕叛徒中，竟扛了一刀将其抓获。受汉殿赏识，再有月余，萧继山在荣城城主位上任期满后，就会调任龙武院副院长之位。原来如此，那萧继山之子萧长平接任荣城城主之事，应该也是因为这件事。不错，萧长平蒙受父荫，成为荣城下一任城主。只是萧长平此子，据闻有些过于狂傲，需要多加磨练。长平啊，佳怡可是老夫最疼爱的孙女儿，你和佳怡结婚之后啊，可不要亏待她呀。爷爷您放心，我会好好对待佳怡的。那我就放心了。佳怡，你来的正是时候，正好长平也在。今天趁着爷爷的寿宴，我们决定把你们俩的婚事定下来。萧长平怎么来了？完了，这要是被他知道苏云假扮神君的事，可就死定了。佳怡，这是我特地花800万拍下的钻戒，水晶之心，希望你能喜欢。这钻戒你收回去吧，我不喜欢你。佳怡，未来的荣城城主放下身段向你告白，你怎么能拒绝呢？佳怡，这可是门好亲事啊！你嫁给萧少呢，我们陈家也能够水涨船高，成为康城的顶级豪门呢。但我不喜欢他。佳怡呀，长平家世显赫，自身能力又十分出众，你和他长期接触一下，就会喜欢上他的。爷爷，我说了，我对他没有感觉，我不想和他多接触。陈佳怡，我要不是好歹，萧少能够放下身段对你告白，你就偷着笑了。我不需要，我已经结婚有老公了。结婚？你跟谁结婚？我们怎么不知道？这事儿我们不能同意啊！谁让你结婚的？笨过老娘了吗？赶紧跟我离婚，嫁给长平！不可能，我老公是真正的大人物，他要知道你们这么说他，他一定会让你们知道他的厉害的。他再大，能有萧家大吗？再厉害，能比萧家厉害吗？爷爷、爸妈，萧家再厉害，在我老公面前也不值一提。陈佳怡，其他的事儿我可以由着你做，但是这件事儿不行，必须嫁给长平。你说我萧家在你丈夫面前不值一提？对，
我萧家在康省不敢说第一，但马上也能排进前3。我父亲即将升任为龙武院副院长，而我也即将继位荣城城主之位。在康省，除了龙武院院长龙爷之外，还有谁敢在我萧家面前冲胆？萧家再厉害，也不过是在康省横行一方，出了康省，萧家又算得了什么？我萧家得汉殿捍卫圣王青睐，而我也是捍卫圣王指定的荣城城主。得罪萧家，就是得罪圣王。你说我萧家算什么？你张口闭口就是你们萧家有多厉害，那你知道我老公是谁吗？别说是你，在场的任何人都要对我老公俯首帖耳。俯首帖耳？难道和你领证的是汉殿神君不成吗？你说的没错，就是汉殿神君。陈佳怡啊，陈佳怡，你当我3岁孩子啊？神君已经消失3年，这只不过是你找的借口罢了。陈佳怡，今天你就算说破天，你也得嫁给萧少，别拿个挡箭牌来糊弄我。你们要本座的老婆嫁给谁啊？他去哪里找这么多演员？下了大本钱啊！你有事儿？我苏云，佳怡的合法丈夫。就是你骗了我女儿，我告诉你，今天你必须跟我和她离婚，要不然我打断你的腿！小子，我陈七海的女儿可不是你想娶就能娶的，今天你赶快去跟我离婚，我可以既往不咎，否则我陈家绝对不会放过你！爸妈，你们别这样，这可是汉殿神君，你们这样说是会掉脑袋的。你说你是汉殿神君？你在质疑？你少唬我！我父亲呢，即将上任为龙武院副院长，你当真以为我不知道汉殿内幕是吗？哦，那你继续说。虽然汉殿一直对外宣称神君在汉殿总部，但所有上流世家应该都知道一件事，那就是神君消失了。3年之前，周边24国1000万大军伐我大夏，神君率部击退联军，但战役过后，神君也消失无影。也就是说，不认我这个神君是吗？不是，我根本不相信你就是汉殿神君。放肆！你算什么东西，胆敢质疑本座？见君不拜，其罪当诛。谁给你的胆子？这东西你敢打我，还敢冒充神君，你死定了！如今边疆再次动荡不安，你若真是神君，就该在汉殿执掌大魏，迎战周边诸国，而不是站在这儿。长平说的对，我们所有的上流世家都知道，神君已经消失3年了。你突然冒出来说自己是神君，那就是神君了。你们别这样，你们再这样说下去是会闯大祸的。行了，看把你给能的！他要是真的神君，你以后想干什么你就干什么，我绝不阻挠。哎呀，我是不是真的汉殿神君？你们没有资格质疑。看见了吗？我的人，他们可不是吃干饭的。周边诸国在我眼中如同草芥，挥手可灭。你说你是神君，可有信物？我今天还就头铁定了，出什么事我萧家一力承担。来人，把这小子给我抓起来！慢着，萧长平，你凭什么抓我的老公？如果他真是神君，以我萧家的实力，再怎么样也会得到一些消息，但我没有得到。若神君真莅临康省，作为康省第一人的龙爷定然会亲自前来迎接，但我从未听说。不行，再这样下去迟早穿帮。老公，我们走。站住！让你们走，装不下去就想走，哪那么容易？谁说我们要走？今天本座就满足你这个愿望。哦，满足我们什么愿望啊？爸，您怎么来了？完了，萧家主怎么来了？萧城主，我跟您说啊，就这小子假冒神君，大闹宴会，您可得好好惩治惩治他。是啊，萧家主，您身为汉殿成员，即将升为龙武院副院长，想必一定有办法击退他的谎言。你就是汉殿神君？狐假包换！你说你是神君，可有信物神君令？
神君令这么重要的信物，岂能随身携带？我们那就是没有。你们可知道假冒神君的罪名有多大吗？别说是你们两个，就算是你们整个陈家也担当不起。哎，谁说我们没有神君令？老婆，拿给他。有没有搞错？那可是假的呀！不用怕，拿给他。爸，您看看。完了，老天保佑啊！受命于天，既寿有常。这是神君令啊！这是神君令，受命于天，既寿永昌。这是什么意思啊？我怎么感觉有点熟悉呢？这令牌好像跟新闻放出来的信物一模一样。什么？他是神君？孤陋寡闻！这五天之下，除了本座之外，还有谁敢用“受命于天，既寿永昌”这8个字？没错，我老公就是汉殿神君。你们在场的谁敢反对？他若不是神君，谁敢伪造令牌刻这8个字啊？除非他不想活了。女婿啊！哎呀，刚才是妈不对，我们佳怡能嫁给你，那是天大的福气呀！对呀，你看，这佳怡这孩子，之前也不说一声，搞了这么大误会。是啊，神君，刚才都是老夫一时糊涂，您不要和我们一般见识啊！我还是比较喜欢刚才桀骜不驯的样子。哎呦，女婿，刚才都是误会嘛。谁让你们不相信我们的？老公，我们走，赶紧跑路。等等，让你们走了吗？萧家主，神君令已经给你看了，难道你想造反不成？神君令上确实是刻有这8个字，的确是鲜有人知，但并不代表就没有同样的。谁说这上面有这8个字就是真的神君令了？你说这是假的，你见过？我虽然没有见过真的神君令，但是我知道真正的神君令就在汉殿总部。听到了吧？我就说它是假的。哼！喂，给我查一个叫苏云的人，10分钟内我要他全部资料。完了，这要是被萧长明查出来，岂不是全露馅了？苏云、陈佳怡，你们胆大妄为，亵渎神君，假冒令牌，你们可知罪？你们可知罪？我们没有。没有？那这假的信物该作何解释？假冒这种神君令没有任何技术上的难度。萧家主，天下的雕刻师有谁敢在这令牌上刻这8个字呢？你懂什么？雕刻师是不敢，可他苏云连神君都敢冒充，区区8个字，你说他敢不敢？你说我这令牌是伪造的，如何证明？证明这令牌是不是真的，其实很简单呀，找一个认识的人不就可以了？在这康省，还没谁见过神君令吧？难不成你想随便找个人来说他是假的？谁说没有人认识？难道你们忘了龙武院长厉天龙？龙爷？龙爷？龙爷是康省第一人，这个我承认。但你凭什么就说他一定认识？龙爷曾是汉殿的得力将领，3年前真君率精锐决战西天门，龙爷便参与此战。龙爷当然见过神君，你说龙爷认不认识？陈佳怡，我希望你能明白，真的假不了假，真不了。我老公就是神君，这是既定事实。既然你如此肯定，那我就打电话给龙爷，让龙爷前来确认一下，也免得大家误会。你说怎么样？我看这种小事儿就没必要惊动龙爷了吧？神君的事儿是小事儿。我老公微服荣成的事情，不希望其他人知道。微服？陈佳怡，本少看在你是挡箭牌的份上，给你个机会，只要你把事实说出来，本少可以既往不咎。快想办法阻止他呀！快给那个人打电话来验明本座的真身吧。这傻子，完了。等到龙爷莅临，揭穿你们的谎言，你们陈家满门抄斩！啊，满门抄斩，这跟我们陈家有什么关系啊？什么关系？陈佳怡是你们陈家的人吗？而这小子名义上是你们陈家的女婿，他假冒汉殿神君，你说和你们陈家有没有关系？这陈伯父，你也别着急，以我萧家和龙爷的关系，只要我父亲在龙爷面前给你美言几句，定能保下你陈家。萧上，我明白，您放心，
这苏云啊，就是我妹妹找来当挡箭牌的，我马上让他们离婚，嫁给萧少年。哼，这还差不多。你们放心，只要她陈佳怡肯嫁给我儿子，你们陈家本城主保下了。哎呦，慢着，我是绝对不会嫁给萧长。陈佳怡，你别给脸不要脸啊！等龙颜莅临，看你陈家怎么死！呀，陈佳怡呀，你是要害死我们陈家吗？哎呦，萧城主啊，这孩子他是胡说八道呢，你可别放在心上啊！哎呦，萧城主啊，你放心，我们家佳怡啊就嫁给长平，我保证，保证。够了，萧家主，我老公就是汉殿神君，你们知不知道你们这样做的后果是什么？我来跟他说，听到了吗？我老婆都发话了，赶紧打电话，别废话，待会儿看看谁死。好小子，到现在还敢威吓本城主？你给我等着！龙爷，陈家的寿宴上有人冒充汉殿神君，有人敢冒充神君，找死！我马上过去。也请备车去陈家寿宴。是。哼，我倒要看看是谁狗胆包天，敢冒充神君。不能这样坐以待毙，要是真的厉天龙来了，我们都得死。啊，公司还有一些事情，那个我先带苏云离开，下次再来。你不是说这小子是神君吗？怎么一听说龙爷要来，这么着急走啊？好好在这给我待着吧。陈佳怡，假冒汉殿神君那可是诛九族的大罪。如果你现在承认这小子就是你花钱请来假冒汉殿神君的，并且嫁给我儿子，我可以在龙爷面前替你们陈家说说情。佳怡，要是不答应，你们陈家人就洗干净脖子等死吧。还在犹豫什么？你这是要害死我们全家吗？这可是欺君罔上的大罪呀！陈佳怡，我怎么会有你这样的女儿啊？都到现在了，你还在犹豫什么呢？你是不是非得等我们死在你面前你才甘心？你为什么非要逼我？如果你们不逼我，就不会有今天的事情。我们这是逼你吗？我们这是为你好，你不要闭嘴！有你们这样做父母、做家人的吗？你们配吗？萧长平是什么人？康省出了名的浪荡公子，你们这是把他往火坑里推啊！那萧家可是康省的顶级豪门，有权有势，那嫁过去就是享福的。以萧长平的性格，佳怡嫁过去只会沦为一个玩物，天天以泪洗面，这也叫享福？这世上若没有权势，活着和狗有什么区别？权势？难道在你们眼里只有权势，没有丝毫的亲情吗？你们的女儿只是用来交换权势的筹码吗？告诉你们，今天我苏云在，谁敢动我老婆？他都自身难保了，还在帮我出头。这小子居然是……哼，苏云，荣城职业厨师，搞半天你是一厨子啊？啊？本来这事跟你没什么关系，但是你既然要跟我萧家作对，甚至冒充神君，就别想活着从这走出去。现在佳怡是我老婆，你敢说和我关系？你老婆很快就要变成我老婆了吧？哎，你还没碰过她吧？今天晚上我替你好好疼她。很生气呀？啊，还想打我呀？我爸就在这儿，你动我一下试试。动我呀，你动我呀，动我呀，你动我呀，动我，动我，动我！混账东西，把手放开！苏云，你在干什么？你快放了萧长平！你放肆！长平，长平，苏云，你竟然敢动萧公子！要不是我老婆开口，高低让你吐2口血。惨了，这次真闹大了！小子，你给我等着！你不用担心我会跑。你们说的厉天龙呢？人呢？属乌龟的吗？还不来？罗武院院长厉天龙到。是谁胆敢假冒我汉殿神君？龙爷，就这小子，他不光冒充神君的，他还伪造神君令的。龙爷，就是这小子伪造神君令。龙爷，这件事我儿子查得很清楚，千真万确。臭小子，
把神君令拿出来，给龙爷看看。受命于天，既寿永长。萧城主，以上这些话你敢确定是真的吗？龙爷，属下愿意人头担保。这一次是真死定了，早知道就不让苏云冒充汉殿神君了。算了，我一力承担。厉天龙，你还站着干什么？不认识神君令了？还是我汉殿龙武院院长吗？众将士听令，随本座踏平敌军，饮马瀚海。誓死追随神君，誓死追随神君，誓死追随神君。干什么？这真的要死人呐！混账！龙爷的名字是你这种人能叫的吗？这种小人物他能懂什么？他今天所做的事就是在找死。罗爷我，放肆！龙武院厉天龙参见神君，参见神君。龙爷，您这是怎么了？他不是汉殿神君呐！对呀，您会不会搞错了？放肆！受命于天，既寿永长这8个大字，5天之下，只有在国写和神君令上才会出现，其他地方谁人敢用这8个字？谁敢雕刻？龙爷，是他胆大包天刻上去的呀！你的意思是，我会连神君令都不认识吗？神君，今天是我们有眼无珠，冒犯您了。您看在我们家佳怡的份上，就别跟我们陈家计较了。哎呦，女婿啊，我这张嘴，哎呦，又说错话了。哎，我和佳怡的婚事怎么说？哎呀，您看看，您跟佳怡都领证结婚了，我们怎么能做那个棒打鸳鸯的人呢？龙爷，不是我们父子不相信你，可是我儿长平都已经调查清楚了，他就是一个颠勺的厨子，还干了3年呢。你们说什么？颠勺的厨师？就是啊，龙爷，神君怎么可能会是一个厨子呀？确定吗？我怎么敢拿这事骗您呢？龙爷，我的调查结果，苏云确实是个厨子。苏云，好大的胆子！一个小小的厨师还敢冒充我汉殿神君？龙爷，您这是什么意思啊？您不是跟神君并肩作战过吗？您没见过神君的模样啊！我是和神君并肩战斗，但当时我不过是汉殿饕餮军团中的一名小将，只是远远的见过神君的策略。当时他还戴着面具，我怎么看得清？龙爷，您这是怎么回事啊？到现在还不确定他是不是真的神君？这该死的东西又把老娘给骗了！你怎么不去死啊？就因为本座没有戴面具，你就质疑本座不是真的汉殿神君吗？神君至高无上，气势也是天下无双，岂是你一个小小的厨师能够冒充的？今天本院要一个交代，如果给不出，会出不了这个门。龙爷，事情不是这个样子的，这一切都和苏云无关。行了，你是不是想说不想嫁给萧长平，所以就找人假冒神君？知道你这是在干什么吗？慢着！厉天龙，你说的戴面具可是如此啊？誓死追随神君，誓死追随神君。像，太像了。好样的，居然真的把厉天龙唬住了。你趁热打铁，只要今天糊弄过去了就好。厉天龙，你曾经身为汉殿将领，如今却因为旁人的几句话就质疑神君的身份，这就是你对汉殿的忠心耿耿。沈佳宜，你不要在这妖言惑众。就是，问问这儿的人，再问问天下人，说神君是个厨子，谁会信啊？你手中的令牌就是假的，外边 cos 的一大堆。你们几个张嘴闭嘴都说着神君令是假的，但是直到现在，本座都没有看到你们有验证神君令的办法。小子，
你别得意，假的就是假的，总有办法证明。虽然萧家父子无法验证神君令的真假，但我知道如何验证神君令的真伪。什么？你知道如何验证神君令？龙爷，这神君令该如何验证啊？神君令本身的材质是一块极为罕见的万年墨玉，它遇火灼烧会绽放七彩霞光，效果夺目。龙爷，你的意思是，只要咱们有一个火盆，就能验证神君令的真伪？不错。来人，拿火盆来。苏远，你不是很能装吗？你不是说我们验不出来神君令的真伪吗？我们是不知道，龙爷知道啊。小子，等死吧你！家爷，没想到我们能验出令牌的真伪吧？你得意什么？这一切都还未知晓呢。你怎么就肯定我们的神君令是假的？陈佳怡，把令牌放进去吧。如果他能绽放出七彩霞光，这小子就是真的神君，我们父子二人可以自裁谢罪。这火盆验证不了神君令，扔进去什么变化都不会。小子，我看你是怕了。也是，你一个假货怎么能不怕呀？把神君令扔进去。厉天龙，你如此忤逆，你就不怕神君怪罪吗？要么你们把神君令扔进去验证真伪，要么死。完了，这次是真没办法了。女儿，你不是说他是神君吗？把令牌扔进去啊！扔进去，这不是验证真伪了吗？扔啊！都现在了，你还在犹豫什么？老婆，别怕，扔进去。大家都看到了，这神君令一点反应都没有，这小子就是假的。苏云，好大的胆子！假冒神君，罪该当诛。无力回天了。小子，这次可是你自己找死。我们父子之前给过你机会，可是你没把握住啊！哎，爸，跟这小子说这么多干嘛？咱们之前就说过，只要他主动承认冒充神君的事，咱们就饶他一。可惜啊，小子，为了点钱把命都搭进去了，值吗？现在可没人能来救你了，等死吧！曹长平，闭嘴！小子，如果你自裁，本院可留你全尸，自己选择吧。你们急什么？这不还没验证？现在事实就在眼前，你还想抵赖不成？苏云，你别装了，咱们现在赶紧向龙爷认错求情，我不想你因此搭上性命。没事，现在你是我老，要是区一个萧长平都能把你抢走，我多丢面子。厉天龙，你确定当初我是这么教你们辨别真伪吗？你教龙爷演上瘾了吧？龙爷可是出身于汉定四大战神麾下饕餮军团的人，难道龙爷还能不知道？你别挣扎，领吧！我没跟你说话。厉天龙，回答本座，我是怎么教你们的？小子，证据就在这摆着，你还想狡辩什么？慢着，拿乙炔来。龙爷，要乙炔做什么呀？这还有什么变数吗？刚才是我疏忽了，木柴的燃烧温度只有1000多度，而万年墨玉至少需要3000度的高温才会绽放七彩霞光，而现在最方便的唯有乙炔。紧张什么呀？是不是怕一会儿验证出来啊？你急什么？真相待会儿就揭晓，我还等着看你们萧家父子的自裁呢。还装？你的身份背景本上都已经调查清楚了，你不过一个颠勺的厨子，装什么大尾巴狼？和他说那么多干什么？稍等片刻，只要验出这神君令的真伪，他就得等死。苏云，待会情况不对，你就赶紧跑吧。是我对不起你。没事儿，大不了做一对亡命鸳鸯呗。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这么乐观？小子，准备破罐子破摔了是吧？待会儿我看你怎么死！我告诉你，你要是汉殿神君，本少现在跪下，立马吃屎！这怎么可能？
哎呀，我们陈家这是要发达了！神君令是真的，他真的是神君，还是我们家佳怡的老公。咱们陈家呀，可是要一飞冲天了！属下厉天龙叩见神君，方才属下多有得罪，请神君惩罚。现在我的身份是真的吗？神君自然是真的，方才是属下有眼无珠，属下愿意领罪。这到底是怎么做到的？你们呢？神君，是我们有眼无珠，冲撞了你，还请神君大人降罪。哎呀，女婿，那这我能配得上佳怡了吗？哎呀，是我们家佳怡高攀您了。那现在还让佳怡嫁给萧长平吗？神君，老夫是陈家家主，这事儿老夫做主了。佳怡既然已经嫁给了您，就自然不会再嫁给萧长平。我宣布，佳怡和萧长平的婚约取消。这还算可以，但是你们陈家狗眼看人低，仗势欺人，根本不配做我苏云的岳父岳母。李天龙，萧家父子怎么处理，你心里应该清楚。走吧，记得把令牌给我送回来。恭送神君。姚锦山、萧长平，龙爷，你饶命啊！姚锦山、萧长平，你们胆敢亵渎神君，我知道后果是什么。龙爷，你说这神君怎么会做厨子？这外人也不相信啊！汉殿神君，那可代表的是汉殿的颜面呀，龙爷。看来你是想让我亲自动手。且慢，龙爷，要杀我们父子，我们无悔，但我不甘。临死前，我还有最后一个请求。传闻的神君令一直在汉殿总部，汉殿总部也不止一次的说过，那苏云的神君令从何而来？你是想让我打电话给总部询问，对吗？没错，龙爷，看在我们父子为汉殿多年的份上，请答应我们最后一个要求。龙爷，我怀疑那块令牌极有可能被做了手脚，只要汉殿总部确认，我们父子愿意赴死。好，那本院就满足你们最后一个请求。我现在就给汉威圣王柳如梦打电话。喂，何事？圣王殿下，不知神君令可还在总部？废话，神君令不在总部，能在什么地方？你用这做什么？属下只是问问。汉威圣王说，这神君令果真还在总部。果然，这苏云分明就是用了假冒手段，竟能以假乱真。龙爷，我汉殿神君是何等存在？那可是一战剿灭24国的战神，大崩24国的恐怖存在。可他苏云呢？全身上下没有丝毫的强者气息。我的确没有从苏云的身上感受到丝毫的气息。没错，龙爷，这件事不要着急下结论。我总觉得这神君令不像是假，我得好好斟酌一番。厉天龙为什么会突然打电话问起神君姓名的事？难道他是有神君的消息？不对，他如果有消息，应该会立马汇报才是。去，马上给我查龙武院长厉天龙最近发生的事儿，我要知道详情。是。圣王殿下，已经查清楚了。今日康省荣城陈家老爷子陈时纪在举办生日宴会的时候，陈家千金陈佳怡带回的老公竟称自己是汉殿神君，并且手持一块疑似假的神君令。什么？疑似假的神君令？厉天龙查了吗？他曾追随神君，他知道怎么验证真伪。圣王殿下，根据我们得到的情报，现场宾客称厉天龙验证为真，但是萧家父子怀疑是假。厉天龙干什么吃的？萧家父子怀疑，他就打电话给我。圣王殿下，我觉得这件事情没那么简单。苏云做了3年的厨子，神君再怎么样也不至于做一个厨子。去备车，本王要率亲卫队亲自去荣城走一趟，我倒要看看是谁这么大胆子。是。吾等恭迎圣王殿下驾临。都起来吧，你们谁跟我说说陈家寿宴的事？圣王殿下，陈家寿宴上冒充神君的苏云，我们调查
他就是一个颠勺的厨师，他跟陈佳怡是通过相亲认识的。圣王殿下，我们都觉得一个颠勺的厨子还去相亲的人，根本就不可能是神君。别说是你，我也不相信。这些年追求神君的女孩数不胜数，如果他有心寻找伴侣，根本用不着相亲。圣王殿下，他的神君令，属下亲自验证是真的神君令。虽说理论上存在造假，但属下看着不像。总部的神君令是为了迷惑众人造的假令，只是神君消失了3年，神君令总会出现在苏云手中。难道这苏云知道关于神君的消息？本王要在荣城举办王者之宴，你们父子2人去把那个苏云还有陈家众人请过来，届时我便能确认这个苏云到底是不是汉殿神君。如若不是，就地诛杀，陈家灭族。是。现在想想都感觉好悬啊，还好糊弄过去了，不然这可是掉脑袋的大罪。可千万不敢有下次了，这也太吓人了。有这么吓人吗？没必要。你说的倒是轻松，你当时也吓坏了吧？哎，对了，你的那个令牌到底是拿什么做的？连厉天龙都被你骗了，你玩 cos 顶下血本呀？那是，咱玩的就是一个真实。哼，哦对了，你啊，抽个时间，该你帮我应付我们家里人了。哎，没问题，咱说好的吧。陈佳怡，爸妈，你们来做什么？你个死丫头，你知不知道你把我们家害惨了？妹妹，你马上跟苏云离婚，嫁给萧少。告诉你啊，萧少已经把你们的把戏都拆穿了，你现在赶快去离婚，还来得及。陈其海，上次本座放过你的陈家，今天又来找死啊！姐，你快别胡说了，要是惹得苏云震怒，咱们就糟了。妹妹，我们不明说那是给你面子，你还在装。死丫头，我告诉你啊，我们可都知道他是假的汉殿神君，你现在赶紧给我跟他离婚，嫁给萧少。你帮着这个苏云假冒汉殿神君这事儿，连汉魏圣王柳如梦都惊动了。什么意思？意思就是汉魏圣王柳如梦已经抵达荣城，亲自辩委。龙爷已经把你们的事向汉殿总部汇报，汉魏圣王听闻十分震怒，已经亲自抵飞荣城，并在明日荣城皇庭酒店举办王者之宴。你和苏云必须去，这是圣王下的命令。完了，汉魏圣王，这是汉殿4门1卫的绝对高层，柳如梦可是1人之下万人之上的存在。怕什么？我家苏云就是货真价实的汉殿神君，我们有什么可怕的？萧长平，没想到你还活着，看来厉天龙违抗了本座的命令。一个厨子也敢冒充神君，你配吗？之前厉天龙见到本座都得跪下，你信不信柳如梦见到本座也得跪下？之前龙爷把你错认为神君，那纯粹是龙爷在战场上只见过神君戴面具的模样，并没有见过神君摘面具的模样，这才被你们糊弄过去。但我告诉你，汉魏圣王是神君的贴身卫帅，日日伴随神君左右，据闻他更是自幼伴随神君长大之人。别人没见过神君的真容，汉魏圣王柳如梦肯定见过。圣王大人还放话了，一旦确定冒充神君，就地诛杀，陈家灭族。现在该怎么办呀？好不容易把厉天龙敷衍过去，但柳如梦这里该怎么办？他可是日日伴随神君左右的人，他一眼就能看出苏云是假的。小子，赶紧跟佳怡离婚，别连累了他和陈家。你自己去负荆请罪，说不定还能冒个全尸。为什么？或者说，谁有资格让我死？看来陈佳怡给了他不少钱，居然让他到现在都还在坚持。佳怡，你还要坚持吗？之前呢，凭借我萧家和龙爷的关系，我还能替陈家求情。但这次是圣王殿下，他可是汉殿1人之下万人之上的大人物，他一旦震怒，我萧家也给你陈家求不了情喽。我不需要你为我求情，我就算是死，
君会嫁给你这种人渣？陈佳怡，我白养了你这么多年啊，我的死活你都不放在心上了是吗？啊，你非要让我死在你面前你才开心吗？啊，萧伯父也将升任龙武院副院长，将来权势无双，嫁给萧少有什么不好的？而且现在圣王殿下亲至，你知道你们要挑战的是什么吗？有我苏云在，谁敢动我老婆？如梦，不行，蛋，要不然让你们横着出去。行，你们狠，给我等着，走。哎，这次是真的完蛋了。怕什么？大不了到时候见了神君就说崇拜他 ，cosplay 嘛。哪有那么简单？那可是柳如梦啊！就连号称康省第一人的厉天龙在他面前都乖得跟一只小猫一样。上次你就是戴面具糊弄的厉天龙，这次你去也一直给我把面具戴上。好。想说什么便说吧。圣王殿下，神君令是不是真的还在总部？你到底想说什么？圣王殿下，如果神君信武还在总部，您不会来康省，您直接下令将苏云处死即可。但现在您真的来了康省，说明神君令已经不在总部，甚至神君并非是总部所言在闭关。你猜的没错，神君确实已经失踪3年了。神君怎会消失3年？3年前，神君率4门一卫与24国大战西天门，决战胜利后，神君便消失得无影无踪。只不过此事一直是机密。您的意思是，有人恶意散播神君消失的事，所以才会在上流社会广为流传？不错，而且这恶意散播谣言的人，必是我汉殿的叛徒。只不过时至今日，我仍未查出到底是谁散播的。叛徒？您的意思是，有人要恶意加害神君？其实，在大战之前，神君便已经中毒，只不过大战在即，为了稳定军心，便将此事瞒了下来。只有我和神君知晓此事。啊！大战前便已中毒？对，这也是本王着急赶来荣城的原因。如今边疆动荡不安，若是让周边24国确认神君已经失踪的消息，恐怕会再起战事。所以，我们必须尽快找回神君。也就是说，现在边疆全靠神君威名震慑，一旦让他们知道神君真的消失，我大夏岂无威仪？事实就是如此。所以如今，我倒是希望这个苏云，他就是神君。若神君在此，周边诸国岂敢张口？哼，萧大少，今日你举办这王者之宴，可是为庆祝萧家主即将升任龙武院副院长之事啊？那肯定是啊，龙武院副院长那可是咱康省的2号人物。诸位，神君莅临，随我一块儿去拜见神君吧。这些可都是康省豪门家主，你可别玩太过了。一旦待会儿被拆穿，他们是不会放过你的。玩的就是一个真实，这不是还没被拆穿吗？我们要表现的有底气一点，不然一会儿怎么镇得住柳如梦？反正你还是注意一点吧，别太过分。诸位都散了吧，不用管我们啊。你干嘛？坐。慢着，干什么？这个位置可不是给你的。纵观全场，还有谁的身份地位比本座高？这高台首座不给本座坐，谁坐啊？萧长平，你可别找死！这个位置除了神君大人，还有谁能坐？对呀，连神君都没有资格，那咱们谁有资格呀？诸位，听我一言，今日如果神君在，这高台首座就是给神君留着的。但是苏云他假冒神君，他是假的啊！什么？假的？这是怎么回事？萧长平不是说他是神君吗？诸位，苏云根本就不是汉殿神君，他的真实身份其实就是一个颠勺的厨子。什么？颠勺的厨子冒充汉殿神君？你说的是真的？
冒充汉典神君可是要诛九族的大罪啊！这苏云不想活了。就是，他要真是个厨子，能有这么大胆子？各位稍安勿躁，此事千真万确。他苏云在陈世纪的寿宴上就已经开始冒充神君。汉殿震怒，汉魏圣王柳如梦星夜奔赴康省。这王者之宴也是圣王殿下让我萧家举办，其目的就是在宴会上揭穿苏云的真面目，将其绳之以法，让他心服口服。你胡说，根本就不是这样的。我胡说？如果龙爷验证苏云是汉殿神君，那我现在就应该给他跪下，真把我当傻子了。我早就听说这陈佳怡傲气，不愿嫁给萧少，这肯定是花钱雇来做挡箭牌，冒充神君的。人家这次啊是完了。哎，诸位，这件事跟我们陈家没关系啊。苏云，你给我滚下来，还在那坐着干什么？陈佳怡，你马上跟他划清界限。萧继山，上次本座只想杀了你们父子，这次本座要灭族你们萧家。想让我萧家灭族，你够资格吗？小子，你就继续嚣张吧，一会儿等圣王殿下莅临，我看你怎么死。圣王殿下可是汉殿4门1卫的绝对高层，他可不会像我们一样心慈手软。一旦被他揭穿了你的真实面目，就算你抵死不认，一样得死。现在本座再给你们钱，跪下，磕头道歉认错，自裁谢罪，本座可以保你们家族都能留个全尸。小子，你在我们众多世家面前猖狂，好啊，等下圣王大人莅临，希望你能做到像现在一样猖狂。今天在这里，别说你们，就是柳如梦在本座面前也得叩首参拜。大胆！我建议啊，立即给这狂徒抓起来。苏云，你快别说了，这要命的事儿啊！陈佳怡，你这是要害死我们陈家老小啊！小子，死性不改，还出言侮辱圣王，你死定了！该死的是你们萧家，对本座不尊，出言不逊，其罪当诛以九族。还在这装呢？一会儿等圣王殿下揭穿你，刀架在你脖子上的时候，还能这么硬啊？真是大言不惭的小子，死到临头还敢猖狂。哎呀，只是可惜了这陈家因为这样一个厨子给陪葬。你们在本座眼里就是草芥一样的存在，你们又是什么东西？如同草芥？你知道他们都是谁吗？我告诉你，他们可都是我康省上流世家豪门。这位是康省金融巨鳄刘家主，身价100亿；这位是康省钢铁巨头田家主；这位是康省能源霸主孙家主，身价1000亿。厨子，你拿什么跟我们斗啊？这随便站出来一个人就能捏死你。蝼蚁纵然万千不可斗象，点星也望你皓月争辉。本座一句话就能让你们灰飞烟灭。苏云，你少说2句吧。小子，连佳怡都害怕了，你还这么狂？你真的不怕死吗？死？今日本座就在这，你们谁能杀本座？谁敢杀本座？那本王呢？圣王殿下，今天这里发生的所有的事情，可都和我们陈家没关系。哎呦，圣王殿下，您明鉴呐，这个苏云和我们没有关系，他不是我们家的女婿，我们没承认的。走开！圣王殿下，您看看到现在，这苏云还在这装，还这么狂，说您来了也得给他跪下。可千万不要被拆穿，否则就完了，死定了！陈佳怡，你好大的胆子！连我汉殿的神君都敢找人花钱冒充，你们陈家是想被灭族吗？哎呀，圣王殿下，都是这个苏云为了钱假冒神君，骗我们家佳怡的。陈佳怡，在圣王殿下面前，你最好老实交代。你知道你这样的行为会有什么后果吗？我没有。还不承认？你想让你的父母跟你陪葬吗？哎呀，陈佳怡呀，你赶快说呀，就说是这个苏云逼你的呀！说呀，再不说我们全家都要去死了。陈佳怡，萧家曾为汉殿立下功劳，我可以看在萧家的面子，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以如实交代，否则死。柳如梦，你好大的胆子！
本座的女人是你能质问的吗？好，柳如梦，回答本座的问题。本座的女人是你能质问的吗？苏云，不要在这装神弄鬼！你怎么证明自己是神君？证人，你让本座证明自己的身份是？难道不需要吗？厉天龙，汉东人士，曾隶属汉殿四门一卫中神武门饕餮战神麾下饕餮军团虎贲中郎将。25年前参军入伍，10年前大夏与北方狼族爆发天狼山决战，你随本座失当失爵，也因此身负重创，在诡异门休养半年有余才得以恢复。够了吧？柳如梦，采南省人士，12年前以少女身份参军入伍，5年前随本座参加北海决战，最后一战更是经历2昼夜，你也因此身负重创，在诡异门休养3月有余。3年前，周边24国合众几千万大军伐我大夏，本座率军与其决战西天门，此战经历3月有余。这一战，本座击杀24国96名战神。这些够了吗？还要继续听下去吗？回答本座。不是，16年前，本座10岁，本座拜上任汉殿神君为师，成为其关门弟子。15年前，本座成为汉殿少主。12年前，战死沙场，本座接任汉殿少主之位。同年，天狼国、大魏国得知师尊死讯，起重军伐我大夏，本座以14岁之龄与决战。10年前，北方狼族又率100万大军伐我大夏，本座率军踏平北方狼族。本座为大夏征战10余年，大大小小战事历经数百场，几次在生死边缘。而现在，告诉本座需要向你证明什么？你们配质问本座？你们有什么资格回答我？他真的是一个颠勺的厨子吗？他说的都是真的。我25年前参军入伍，在汉殿服役22年，直到3年前转入地方任龙武院院长。所有的战役、时间、地点以及参与诸国全部正确。您真的是神君？圣王殿下，龙爷，你们千万不要被他给骗了呀！这些资料在网上一查，随便就可以查到。苏云，你除了这些就没有别的可以证明你的身份了吗？如果你只会说这些，恐怕并不能证明你的身份。萧继山说的没错，这些东西都查得到，只要你背下来，谁都可以。我需要你拿出证明你身份的证据。没想到苏颜准备的这么充分，虽然柳如梦这样说，但明显感觉他似乎被震撼到。神君通过诸多战役，守卫我大夏边疆，打服周边诸国，让我大夏屹立在世界之巅。时至今日，周边诸国仍对我神君闻风丧胆。只要神君一句话，周边诸国皆不敢难犯。这是何等的大器回肠！倘若他苏云真的是汉殿神君，我必当3拜9叩。如果他不是，陈佳怡，你知道有什么后果？神君为我大夏精神信仰，12年来守护我大夏各国安危，是我大夏国之柱石，更是有汉殿不可传，神君不可辱的规定。而你们冒充神君，其罪当诛，灭满门，以儆效尤。哎呀，你们说了这么多，什么灭九族、满门抄斩，我都听腻了。来点实际的，你们有什么证据证明本座是假的？苏云，想证明你的真伪很简单，摘下你的面具便可。虽然我没有见过神君摘下面具的模样，可圣王殿下见过。我敢说，他不敢摘，因为只要他摘下来，圣王殿下一眼就能看出他是不是真。你不是说自己是汉殿神君吗？摘下面具，让圣王殿下看看是不是真的。怎么，你怕了？哎呀，佳怡，你就别管了，这事儿和你没关系。他苏云要是想死，你就让他去死啊！你们可是我的家人啊，为什么你们宁愿相信这些人的话，都不愿意相信我说的话呢？相信你的话，不可能，除非苏云当众摘下面具。苏云，摘下面具，验明正身。你不是说自己是汉殿神君吗？那就把面具摘下。怎么怕就滚下来领死！你自己把面具摘下来，别让我亲自动手。看来你们萧家真是要一错再错。我再问一遍，面具你摘还是不摘？好，你想看，那我就给你看。
苏云，你在干什么？要是摘下面具的话，咱们就都死定了。瞎说什么呢？怎么会死定了？他们不相信我，你还不信我？我信你什么？他们不知道，难道我还能不知道吗？圣王可是和神君日日相伴的人，又岂能没见过神君的真面目？信吧。要不你跑路吧，我抓紧时间拖住他们，你赶紧跑！你们真当我耳聋吗？想跑路，可能吗？传本王令，今天没有本王的允许，任何人不得离，否则扼杀无论。你便去摘点，否则死。好，你想看，给你看。怎么会这样？这次是彻底完了，一片活路都没有了。柳如梦，吾等参见神君。没想到你小子还真敢摘啊！好啊，这回你就等死吧！他还真是找死！圣王殿下，这个人和我们陈家没有丝毫关系，他冒充汉殿神君，应该立刻诛杀，以儆效尤。小子，我之前给过你机会，但你自己不知道珍惜。现在为了点钱，你把命都搭进去了，陈家爷，你最后还是得加倍，好不要！哼，萧大少给过他机会，可惜这小子不要。小子，听见了吧？今天你活不了，我说的，这就是你跟本少抢女人要付出的代价。你放心，等你死了之后，我会把你的女人拖上床，慢慢玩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圣王殿下，你为何打我呀？捍卫圣王柳如梦，后见神君。我将不知神君来临，屡次出口不逊，压迫神君，请神君治罪。这是什么情况啊？我没有在做梦吧？我只是随便找个人来做挡箭牌，冒充神君，结果居然找了个真的来。你真的是神君？可能长得比较像吧。不是吧？你别吓我！圣王殿下，您搞错了吧？他就是个殿烧的厨子，他怎么可能是神君啊？是啊，圣王殿下，我们调查过，他就是一个殿烧的厨子，而且神君乃是力战24国的战神呐，14岁便率军出征的绝世人物，一时修为极为恐怖。再看看这小子，这全身上下哪有半点高手的气息啊？圣王殿下，这点没错，苏云的身上没有丝毫的修为气息，完全就是个普通人，您可别看错了。曾经我只是一名孤儿，10岁时仍流浪街头，也就是这一年，神君把我带回了汉庭，让我做神君的一名侍女。直到14岁，我不顾神君反对，毅然的加入了汉王。时至今日，我已和神君相伴10年，我岂会不知神君相貌？圣王殿下，可我的确没有感受到他身上丝毫的强者气息。您说有没有一种可能，他只是长相与神君神似？天下间也不是没有这样的事情发生过，这件事你要慎重考虑。他的确和神君长得一模一样，但神君是刀山火海中杀出来的战士，杀敌何止过万，神君身上的杀气是惊世的，根本就不可能有如此平和的气息。难道当真只是相似？不，这里这么多，他必须是神君。哎，不让你起来了吗？请神君恕罪，这些人不相信您是真的神君，末将有办法可以验证。你们不是不相信他就是真的神君，我这有一个办法，就可以让你们知道他到底是不是真的神君。拿过来。圣王殿下，这玉是？此玉乃我汉殿至宝，名为五行玉。此玉可以检测出修炼者的属性，如果他没有修炼的话，此玉将毫无反应。如果以前修炼过，现在修为尽废，此玉依旧能检测出神君所修炼的功法，名为九天镇龙诀，也是历代神君所修炼的法术，是金属性，而且在检测过程中会出现金龙虚影。如果他将手放上检测过程当中出现了真龙虚影，便能证明他就是真的神君，如果没有，他便是假。可以了吗？圣王殿下，
这真的能检测出来啊？我修炼的是木属性功法，所以是绿色。每种属性应对一种颜色。如果不信，你可以上去试试。你没有修炼。这是真的，你们修炼的就是土属性，这真的可以检测出来。糟了，样貌可以神似，但这修为可没办法伪造啊！苏云就是一个普通人。神君，请恕末将不敬之罪，请您把手放在上面，以便让他们相信。不用了吧？难道你说的话还不能证明苏云就是神君吗？苏云啊，你可千万不要放在上面，这要是什么反应都没有，咱们就真死定了。陈佳怡，你不要出来捣乱！不管是之前的面具还是神君令，都有可能是造假的。就连这苏云本身也有可能是和神君有几分神似罢了。只有这五行玉才能测出他的真实身份。谁说我们不敢了？我只是觉得没必要而已。刚才柳如梦说的话已经证明了我老公的身份。既然敢，那就把手放上去，别说什么有没有必要。如今他的身份还没有验明，那就很有必要。神君，请。柳如梦，这就是你对本座的态度。当年本座把你从街头带回，更提拔你为捍卫圣王，你现在是造反吗？神君息怒，这也是证明神君的身份。在证明过后，属下愿与圣王一起受罚。现在，请神君把手放上去。哦，那我要是说不呢？不，我看你是不敢吧？你怕把手放上去，什么反应都没有，你这假冒的神君就被拆穿了。小子，老实说出你的身份，说不定还能活下去。这只需要这后半辈子在监狱里过，最起码可以保命啊！不要为了点钱丢了性命，就得不偿失了呀！啊，跟他说这么多干嘛？他肯定是假冒的，他这脸说不定都不是他自己的，是去整容的，不然他为什么不敢把手放上去啊？谁说我不敢？我放上去又能怎么样？别傻了，没听他们刚才说的话吗？会没命的。夫人请放心，神君一定会证明。没事的，相信我。我完了，这下我们陈家完了。万万没想到，我们陈家竟然毁在一个厨子手里。陈佳怡，你就是我们陈家的罪人。我也不想这样，是你们非要逼我的。你不是说自己是神君吗？怎么手放上去一点反应都没有啊？你就是一个冒牌货。我看他这容貌，那就是去整容的。只是他没想到，这容貌再像，假的，他就是假的，他根本就没修炼过。这五行玉随便一检测就检测出来。你急什么？谁说我是假的？谁说我是假的了？好胆！现在五行玉已经证明你根本就是假的了，竟然还在这儿抵死不认！龙爷就应该立刻将他处死。他不但假冒汉典神君，还屡次欺骗我的。刚才还以汉典神君的名义让圣王殿下给他下跪。小子，知道让圣王跪下，犯的是什么罪过吗？圣王殿下一人之下，万人之上，平生只跪神君，你让他给你下跪，这罪过，你有几颗脑袋能扛得住啊？现也证明这苏云不是汉典神君，还请圣王下令将苏云就地诛杀，陈家灭族。哇！这是什么情况？怎么真的出现金色光芒和金龙虚影啊？这应该不是真的，被我眼花了吧？啊！妈，我们陈家要发达了！苏云居然是汉殿神君，你看这金龙虚影，跟圣王殿下说的一模一样。
哈哈哈哈！汉殿神君是我陈家女婿，我陈家腾飞在即，谁能挡得住我们陈家腾飞啊？哈哈哈哈！这其中一定有问题。他就是个电烧的厨子，他怎么可能是神君啊？混账！事实就在眼前，你还在做什么？爸，这肯定不是孽障！你想我们萧家被满门抄斩吗？爸，难道神君的修为已经达到返璞归真的地步？怪不得我感受不到他的气息。你们都在干什么？神君在上，还不跪？要造反吗？参见神君，参见神君。你不是假扮的汉殿神君，也不是和神君相似，而是货真价实的汉殿神君。萧长平、萧继山，萧长平、萧继山，属下现在能证明本座的身份了吗？能。现在本座能继续坐在这里？没问题，没问题。那个座位就是为您设的。萧长平，说话哑巴了吗？刚才那股狂妄的劲儿呢？神君，是我冒犯了您，请你饶我一命吧。你们这只是冒犯。神君在上，萧家父子不但犯大不敬之罪，还撺掇他人，还肆意辱骂神君，论罪当诛。不，神君饶命啊！神君！柳如梦，欺君罔上，以权谋私，欺压良善，危害一方，其罪何论呢？应当数罪并罚，满门抄斩。神君，是我下了狗眼。神君，我求你看在李家的份上，让我萧家一命吧。神君，李家？萧长平，你傻了吧？李家跟你有什么关系？神君，我姐萧元嫁给了大夏第一世家继承人李明泽李少为妻，据闻李家老祖是上一任的汉魏圣王。神君，我求你看在这个份上，你饶我一命吧。神君，神君，我们之前没见过您，也没见过神君令，所以冒犯了您。这次犯下滔天祸事，求您看在李家的份上，饶我们一命，饶我们父子一命啊！神君，你们觉得可能吗？柳如梦，末将在。萧氏满门该灭了。末将领命。不过请神君先随末将上2楼，末将有些要事要禀告，随后再将萧家灭。好，那就去2楼吧。你们2个一起来。柳如梦，叫本座上来是……好了，这里没有别人，你别装了。柳如梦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圣王，他是神君，这么说话不合适吧？他根本不是汉殿神君。刚才五行玉之所以能散发光芒，是因为我暗中动了手脚。什么？您暗中动了手脚？为什么？你说什么？苏云不是神君，你不是汉殿神君？没意思，这么快揭穿我干什么？如果你还想继续的话，也不是不行。不对啊，那刚才在下面又是怎么回事？3年前，周边24国合纵起兵1000万伐我大夏，我大夏危在旦夕。神君亲率大军迎战诸国，此战整整持续了3个月，而这最后一战持续了7昼夜，我大夏惨胜。自此之后，神君便消失不见了。这3年来，神君都未曾露面，这也让周边周国浮想联翩，蠢蠢欲动。近段时间，更是在边疆频繁爆起军事战争。可这和我们现在的事有什么关系啊？当然有关系。陈小姐，你先别着急，先听圣王殿下把话说完。现在周边诸国之所以敢挑衅，而不敢大举进攻，就是因为他们不确定神君是不是还活着。如果神君再不露面，他们必定会发起试探性战争。之后若是神君再没有踪影，他们必定会转变为全面战争。届时，我大夏狼烟四起，南疆、北疆、西疆等地再无宁日。而且，以24国的战力，若是没有神君，我大夏绝非敌手。您之所以在下面帮苏云继续假冒神君，原因便是想让他继续伪装下去。不错，苏云长得几乎跟神君一模一样，像是一个模子里刻出来的。唯有不同的是，神君征战四方，实力恐怖，杀气冲天，而这苏云气息却略趋于平和。不过没关系，只要长得一样就可以。我明白了，这就是您知道苏云不是神君，但依旧帮他冒充。
还是因为苏云的容貌与神君相似？对，现在的情况是，无论这个苏云到底是不是神君，他都必须是。就算是假扮，也要给我假扮到底，直到我汉殿找到真的神君为止。这件事只有我们4个人知道。我不希望第5个人知道苏云假扮神君的事。圣王殿下，苏云就是一介普通人，这其中是否会存在危险啊？我要听实话，不想听假话。你想听实话是吗？苏云确实会有生命危险，有人想杀神君。什么？有人想杀神君？这3年前西天门大战，其实在大战之前，神君便已经中。有人在神君的食物里投了毒，是我汉殿的高层。汉殿内部有叛徒？不错，不过目前我还不能确认这个人到底是谁。那些负责神君食物的人，在给神君送完食物之后，便纷纷暴毙而逃。这也导致我现在的无从查起。不过我敢肯定的是，此人地位一定不低，他要对神君不利。你说的这些啊，我没兴趣。你想让我继续假扮汉殿神君，还有其他要求？只要你答应，我便立马带你回地京，召开新闻发布会，将神君已经现身的消息立马传遍全国，就可以定我大夏军心，震慑周边诸国。可万一苏云被拆穿了怎么办？要不这事还是算了吧，一旦被拆穿，苏云就真的死定了。放心吧，有人要是敢拆穿你，坏了本王的大计，我就要他死。况且你们现在没有选择，由不得我们。一旦被拆穿，苏云就真的死定了。你们不能这样。这件事儿关系到大夏万千子民，也关系到民族存亡。他们一旦知道神君已经不在的消息，不出10日，边疆必会重燃战火，大夏灭亡指日可待。陈佳怡、苏云，你们也是大夏子民，这件事你们必须做，而且这个责任你也必须担。柳如梦，你可别吓我，我就是个普通人，我可承担不起这样的责任，而且这种责任是我这种小人物能承担的吗？苏云，只要你答应我继续假扮神君，你想要什么，本王便给你什么。你是要权势、地位，还是荣耀，我都可以给你。如果你答应我找到神君之后，我便向神君为你请功，让神君册封你为汉公，权力地位仅在本王之下，怎么样？汉公，这可是汉殿的绝对高层，汉殿2把手。苏云，你还犹豫什么？这么优厚的条件？这个条件嘛，是很优厚，但是呢，我不感兴趣。我这个人呢比较特别，我就想做个普通老百姓，钱呢够花就行。而且我老婆也有钱。你真不考虑一下吧？这些只是一部分。况且你要知道，若是神君再不出现，我大夏将会有灭国之危。我知道，但是我不感兴趣。圣王殿下，虽然你的条件是很让人心动，可是我觉得这件事我们还是不要掺和的好。我们就是一个普通人。听到了吗？我老婆都不愿意。这样吧，苏云，如果你答应我，我可以册封你妻子陈佳怡为汉殿万商院的荣誉院长，赐天剑，掌管大夏金融。掌大夏金融，万商院荣誉院长，这岂不是大夏商界第1人？怎么样，你还满意吗？算了吧，虽然条件是很优厚，但是这件事是有生命危险的，没必要。你说真的？任他为万商院荣誉院长，掌大夏金融。苏云，你干嘛？这件事要是稍微不好，是会没命的。真的，我不会骗你。合作愉快。合作愉快。你相信我，找到神君之后必有重赏。苏云，你干嘛呀？这件事稍微不好，是会没命的。你没听说有人会在暗中杀你吗？可是
他任你为万商院荣誉院长。我不要了还不行吗？这没必要。相信我，你值得拥有这一切，而且以后就再也没有人敢胁迫你了。你为什么要对我这么好？因为你是我老婆呀。李家继承人李明泽前来觐见神君，还请神君出来一见。陈兄，这次你一定要帮帮我呀！以前我们萧家对你们陈家可不薄啊，陈兄。陈伯父、陈嬷嬷、夏雪，你们不能见死不救，这次只有你们能救萧家了。你们父子俩呀，还是离我们家远点吧。这自己干了什么事儿，心里没点数吗？就是，你们先前对神君如此奚落，现在还想活命，可能吗？离我们远点儿，我们陈家马上就是大夏第一家族的存在，而你们萧家这次等死。小小陈家也敢如此放肆！姐、姐夫，你们这次一定要救我们，要不然咱们萧家就死定了。阿元、明泽，这次一定要帮帮我，不然我们萧家就完了。爸，长平，你们放心，有我在萧家完不了。你们俩好大的口气呀！那你知道萧继山和萧长平得罪的是什么人吗？他们得罪了汉殿神君，神君说了，萧家满门抄斩。你们再大，大得过神君吗？我们自然是大不过神君，不过你知道我们是谁吗？你是谁？这是李明泽，泽少，大夏第一世家李家继承人。最为重要的是，我李家老祖曾是汉殿上任圣王，卸任后被封为大夏异姓王。我家老祖来了，就算是神君也会给这个面子。倒是你们，见到本少还不前来觐见？你还没有这个资格。我妹妹陈佳怡嫁给神君为妻，不久后我陈家将会得到神君全力支持，大夏第一家族的位置将会是我陈家。你们陈家的？那我倒是要把神君叫出来问一问了。李家继承人李明泽前来觐见神君，还请神君出来一见。给我住嘴！你是个什么东西呀？你居然让神君来见你！我告诉你，就算神君来见你，这大夏第一世家的位置也是我们陈家的。你李家呀，准备让位吧。你们是不是狂得太早了？你女婿是不是神君，现在还不确定呢。等待会儿我验明完了呀，第一个找你算账。你要找谁算账啊？女婿啊，这李家也太狂！他们刚才说让你去见他，你得好好教训教训他。李明泽、萧爱媛，你们见到神君不拜不叩，怎么造反吗？你李家是大夏第一世家，但在神君面前也得跪下。如果你今天敢对神君不敬，你李家就等着在大夏出名吧。他要是真的神君，我立马对他3叩9拜。问题是还不确定他是不是啊。李明泽，你是在质疑神君吗？这大夏上流世家，谁不知道神君3年前就已经消失了。我家老祖听闻神君在荣城现身，特地让我前来验证。你来验证？没错，这神君是大夏国之柱石，可不是谁都能冒充的。明泽，你别这么说，小心他们找你们家麻烦。之前能用的方法我们全用了，他真的是神君呐。爸，你们的方法我也略有耳闻，真不行。这神君修为通天，神威无敌，想要验证神君的真假，就是和他交手。
我特地带来了我家族2位高手，向神君讨教一二。如果你能轻松的击败我家2位高手，你就是真神君；说不能，或者击败的比较吃力，那你就是假的。李明泽，你太放肆了！怎么，你想造反是吗？你可千万别给我扣这么大的帽子！我这一切呀，都是为了大夏好。我家老祖可是上任汉魏圣王，这神君之位啊，可不是谁都可以做的。如果冒出一个人窃取了神器，那将是我大夏之祸。所以啊，还是验明正身比较好。李明泽，现在最好是回去。神君的身份，刚刚我们已经用星域验证了，在场的诸位刚刚也都看到，苏云就是我汉殿神君。厉天龙、柳如梦该当何罪？你们知道自己在干什么吗？你们是不是以为我不知道神君的真名叫什么？这神君的真名啊，叫苏子文，不叫苏云。明泽，你说的是真的？我当然确定，这可是我家老祖告诉我，他就叫苏子文。我家老祖第一次跟他见面，他就叫这个名字。竟然敢帮苏云冒充神君，你想干什么？够了，都闭嘴！3年前，神君回荣城老家休息，自然要化名为苏云，以免被别人认出来。怎么，有什么问题吗？不错，何况五行玉已经验证过，何须你来验证？如果是你家老祖来，还差不多，但你不够格。你们呀，少拿五行玉来说说，以为我不知道这里面的猫腻儿吗？能让这五行玉显现出金龙虚影的，除了神君外，柳如梦，你也能做到。李明泽，你不要在这胡说八道，否则本王饶不了你。你不要吓唬本少，你以为本少不知道是吧？其实我家老祖啊，全都告诉我了。现在的汉魏圣王柳如梦啊，当年可是流落街头的小乞丐。后神君将他带回汉典，他就做了神君的侍女。神君还将9天神龙诀传授给他。这就是我家老祖卸任后，你能成为现任汉魏圣王的原因之一，因为你也算神君的半个弟子。姐夫，那也就是柳如梦的功法和神君的功法一样。没错，柳如梦要是在五行玉上动手脚，这五行玉也能显现出金龙虚影，所以这五行玉啊，说明不了什么。我就说嘛，这之前苏云把手放上去的时候，这五行玉一点反应都没有。过了很久，这五行玉才有了金龙虚影。看来我们当时都被他给骗了，这个苏云就是假冒的。你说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这苏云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？应该是真的吧？圣王殿下不都证明了吗？他一定的是真的神君，不然我们陈家就完蛋了。李明泽，你李家今天是要造反吗？今天先是说神君是假的，紧接着又让人说向神君讨教。谁给你的胆子敢说向神君讨教这种话？摸摸你的脑袋，还在不在你脖子上？你们可千万别把造反的帽子扣在我头上，本少戴不起。今天本少就是来验明神君的正身，你们何必呢？既然你们说我向神君讨教大逆不道，那我就换一个你们可以接受的方式。好。这是神器诛仙剑。对，这果真是诛仙剑。诛仙剑，龙爷，为何听到这诛仙剑如此色变？神器诛仙剑乃历代神君的本命神器，历代神君都会将自己的战斗意识注入到此剑当中，以达成心剑合一。只有历代神君才能拔出此剑，只有历代神君才能拔出。而且诛仙剑威能巨大，有一剑斩天的说法。你们说的没错，这诛仙剑呀，只有历代神君才可拔出。苏云只是假冒神君，除了样貌神似外，其他方面根本就不是神君，他不可能拔出诛仙剑，这岂不是
柳如梦，你能拔出吗？他当然拔不出了。他虽然修炼了9天神龙诀，可是他没有得到神君的传承。只有得到神君的传承，沾染了历代神君的气息，才能拔出这诛仙剑。姐夫，那是不是说他要能拔出诛仙剑，他就是神君；他要拔不出，他就是假的呀？不错，尊敬的神君大人，请拔这诛仙剑吧。你若能拔出，你便是真的；若拔不出，我就要诛你9族。这次完了，诛仙剑根本就不是他能拔出来的，难道这就要露馅了吗？小子，你在这拖延时间呢，赶紧拔呀！为什么不拔呀？这难道难吗？李明泽，诛仙剑乃放在我汉殿总部当中，谁允许你拿出来的？这是神君神器，你没资格拿。别在这转移话题，我可不是私自拿的。你别忘了，我家老祖啊，可是上任汉魏圣王，为了验明这神君的真伪，把这神器请出来，自然可以。圣王殿下，还有问题吗？李明泽，你今天太放肆，是不是以为我不敢治你李家不敬之罪？也治本少的大不敬之罪，你够格吗？更何况本少这次是为了验明神君的真伪，何罪之有？小子，赶紧拔吧！只要你拔出诛仙剑，本少就立刻向你请罪。若拔不出，那就休怪本少心狠手辣，冒充神君，诛你9族都不为过。拔剑，李明泽，你胆子倒是很大。你不知道这诛仙剑只要出鞘必然见血，难道你要献祭这诛仙剑吗？吓唬我是吧？拔呀！既然你不打算献祭给诛仙剑，那我拔出来也没什么意思。姐夫，他分明就是在托死，他就是假的。刚才用五行玉验真伪的时候，他把手放上去，迟迟没有反应，过后才有的反应。五行玉啊，是之前的事，现在啊，我要他拔出诛仙剑。小子，你是不是不敢拔呀？一把剑而已，我有什么不敢拔的？一把剑而已，那你倒是拔出来，证明一下自己啊！神君在上，李明泽胆大包天，肆意妄为，请神君让末将治李明泽一个不敬之罪，以儆效尤。神君下令斩杀李明泽，以振神君威名。无妨，不过一把剑，我怎么会拔不出来呢？混蛋，这是诛仙剑，天之下除了神君，谁能拔得出来？神君，这个李明泽不过是李家的一个继承人，他如此羞辱你，您可要三思啊！不用，拔不出来就拔不出来。你以为你拖延时间有用吗？姐夫，别让他拖延时间了，赶紧让他拔剑。苏云，赶紧拔呀！你若能拔出，本少可以考虑饶你不死。李明泽，我最讨厌别人威胁我，尤其是你这样的小人物。不拔是吧？可以。哼！如果你是真神君，击败了是一件很简单的事情。如果你是假的，给我去死！去死！苏云，拔剑！李明泽，你要造反吗？本少说过，拔出诛仙剑，本少跟他请罪；拔不出诛仙剑，他死。本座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现在退下还来得及。我若说不呢？现在还有什么话要说呀？你怎么可能拔出这诛仙剑？他怎么能拔出诛仙剑？他也不是神君啊！圣王，他拔出了诛仙剑，这怎么回事？这我也不知道。本座作为神君，拔出这诛仙剑有什么意外呢？跪下！李明泽，你屡次以下犯上，意图谋反，该当何罪啊？不，神君，我这都是为了大家好啊！这么多年来，有好多人都冒充神君。我家老祖是汉殿上任汉魏圣王，他对此事颇为关心，他才让我这么做的。他也是为了您的声誉啊！神君，我们家明泽也是为了汉殿好啊！要不是验明正身的话，万一有人冒充，这不是败坏神君君威吗？冒充？这普天之下除了本座，还有谁能让李如梦为其作证？今天他必须死！
谁来？大夏圣使到！拜见汉殿神君，本座在此。神君闭关3年，今大夏边疆战火重燃，周边诸国起兵千万，请神君速归地京，3日后地京册封大夏王，执掌大夏兵事，誓师出征。边疆真的又起战事了？我们也是刚刚接到情报，半个月前周边诸国便在准备，最迟半个月后便会爆发战事。好了，本座知道了，回去。李明泽、萧继山、萧长平，你们还有什么理由活着吗？神君，末将有一事。说。边疆战火重燃，正是用人之际。李家老祖和李明泽乃是朝廷要员，不若让李明泽和萧家父子2人上战场，戴罪立功。好，这次柳如梦为你们求情，本座先饶过你们，但是再有下一次，死！现在李明泽还不能杀，否则李家老祖暴怒，局势会稳不住的。你们还不走，留着干什么呢？你们要干什么？我们是神君的家人，想说说话。我跟神君有要事要商议，你们赶紧离开。你们干什么？没看到圣王要跟咱女婿商量事儿吗？对对对，咱们先走吧。走吧。你怎么可能拔出诛仙剑？这可是诛仙剑，神君的本命神器，只有神君才能拔出。你到底是怎么做到的？你不会真的是汉殿神君吧？哎呀，刚才李明泽剑都刺到我这儿了，我想着反正横竖都是死，我就试一下，万一拔出来了。结果没想到，还真让我拔出来。不可能，据传诛仙剑只有神君才能拔出，旁人不可能拔得出。您当真不是神君？我要真的是神君的话，我还在这儿费心如苦的假扮干什么呀？而且你都说了是传闻，传闻一般都不准啊。苏云不是神君，这个我信，但是这个诛仙剑我到现在也没搞懂。这诛仙剑就在这里，你们要不信的话，自己拔一下试一试，不就知道了吗？多简单的事儿啊！你看看，我没骗你们吧？诛仙剑谁都能拔出来，传闻啊不可靠。确实，这些年大家都被误导了，原来诛仙剑所有人都可以拔出来。也没错，之前一直都在传，只有神君才能拔出诛仙剑，而且其他人也不可能感动神君的神器，所以就这样流传了下来。说的也对，今天总算是把李明泽糊弄过去。刚才我心都提到嗓子眼了。那咱们现在不都挺过来了吗？而且这场危机过后，我想接下来应该就会好许多了吧？不，真正的危机在3天后的册封大典上。怎么说？我离开总部后才得知，周边24国表面上是搞小动作，实际上他们背地里打算进行全面进攻。一旦没有神君的消息，他们便会立即转为全面进攻。对，这应该是帝京那边也接到了康省这边的消息，所以他们才找机会先坐实你的身份，以神君为名震慑周边诸国。所以从册封大典开始才是我们真正的难题。如果周边24国发现苏云有一点破绽，就有可能挑起战事，这才是真正的难题。放心吧，我心里有准备。还有一件事情我要嘱咐你，3日后的册封大典，大夏盛世必会把所有虎符授予，这代表了我大夏所有的武装势力。你不要推辞，直接接下来。你记住，无论是谁，你一口咬死，你就是汉殿神君。记住了啊！放心吧，记了，别那么神。那这岂不是说苏云可能会率军作战？可苏云他就是一个普通人啊，哪里能率军作战啊？其实也没有那么糟糕。这场战争是否爆发的关键，就在于苏云。只要册封当日他不露出破绽，剩下的交给我就好。我相信以神君的威名，
他们一定不敢起战。对，没错，这场战争的关键就是苏云。如果他们相信你苏云就是神君，以神君的威名，他们不敢进攻。可凡事都有个万一啊，万一苏云被拆穿了怎么办？一旦被拆穿，周边24国便会合纵起兵伐我大夏，我大夏无力反抗24国，届时大夏便亡国了。不过这一切还没有发生，我们只要做好，一切都会往好的方向发展。哎，好了，嘉怡，事情发展到这一步，我们也没有退缩的理由了。毕竟这件事关系到我们大夏生死存亡。当初我就不应该让你假扮神君，现在这件事情已经没有办法收场了，是我把你害得不得安生。哎呀，这怪不得你，当初我不也同意了？可这……好了，这件事不要再说了。我有件事要跟你说一下。什么事？我们离婚吧，越快越好。为什么？是因为你后天要去参加册封大典，害怕被揭穿？不是，现在这件事情已经闹得越来越严重了。当初说好只是应付下你父母就可以，但你看看现在已经关系到大夏的生死存亡时刻。是我把你害到这个地步的，我是不会同意和你离婚的。你先听我说，虽然柳如梦说只要演好就可以，但是我觉得事情没有那么简单。24国筹备了那么久，怎么可能我一露面就解决这件事？而且我感觉可能还要打仗。不，这件事我不会听你的，我不是这种人。听我的没坏处，这次去京都之后，怕是回不来了，有可能还要行军打仗。哪怕我被揭穿了身份，大夏还是会证实我是神君的事，还可以稳定军心。那我更不会同意了。当初我们就是假结婚，这后面的事情已经跟你没有关系了，你为什么还要卷进来？苏云，你把我当什么人了？这件事情如果不是因为我，你根本就不会卷进这漩涡内。苏云，你记住，都这个时候了，我就算死，也不会离开你。你休想赶我走。嘉怡，这是你的选择吗？对，是我的选择。好，等一切事情解决之后，我一定让你掌握大夏金融。切，这不是柳如梦之前给的条件吗？到时候你就知道了。结果如何？确定真假了吗？老祖，已经确定了，那苏云是假的汉典神君，这可是长平亲眼看见的。老祖，我在门后亲耳听到，这苏云是柳如梦和厉天龙找来假扮神君的。还有件事儿，关于诛仙剑。什么事儿？诛仙剑不是只有神君才能拔出来，任何人都能拔出来。我在门后，我亲眼看见厉天龙也把它拔出来了。老祖，传言有误啊，是个人就能拔出这诛仙剑？无妨，只要苏云是假的就好。老祖，您这是不是谨慎过度了？神君苏子文肯定在3年前已经死了，要不然这柳如梦也不会找个人假扮神君啊。其他可以造假，神君令无法伪造。如果苏云是假的，只能说明苏子文3年之前已死。柳如梦和厉天龙让苏云假扮，只能是借着神君的威严震慑周边诸国。现在的边疆可不太平啊。老祖，有没有一种可能，这神君令是伪造的？我知道你要说什么。神君令的七彩霞光是万年墨玉的特有效果，是不可伪造的。苏云手上的神君令应该是有其他经历拿到手的。老祖，那我们现在该怎么办？怎么办？3年前我给苏子文下毒后，我是提心吊胆的3年。今天终于可以松口气了。下毒？明泽，把事情告诉他吧。是。长平，你是我的小舅子，现在也加入进来了，有些事儿告诉你也无妨。
参与进来，什么意思啊？12年前，神君战死沙场，按照汉殿的规矩，这神君战死后，汉殿呀将会由汉魏圣王来暂时接管，直到下一任神君成长之后再次执掌。当初汉魏圣王就是我家老祖，当时也应该由我家老祖掌管汉殿。谁曾想上届神君关门弟子苏子文，竟然以14岁少年之身直接接管汉殿。14岁？那汉殿的人听他的吗？会。当年苏子文已经完成了神君的传承，手握神君令和诛仙剑2大器物，加上他恐怖的天赋，隐隐有横压一世之威。另外4大战士、8大神将都拥护他。14岁就有横压一世之威，这么厉害啊！你说呢？后来在不断的征战中，我曾经盼他战败，甚至战死。可是他无论是修炼还是指挥才能方面，堪称是当世第一人，真正的做到了横压天下。在军事作战上，他连战连捷，从无败绩。如今周边24国之所以联手，因为在过去10年的时间里，他率军队打败了各国的攻势，他更是率军为大夏破土千里，饮马瀚海。在修炼上，他是当世第一人。在连绵不断的征战的岁月里，他的修炼暴涨，短短的时间内，他已无敌于天下。其实啊，这些也都还好，只不过5年前他率兵在北海决战之战中大获全胜，他当时的威望啊已经到达了顶峰，无论是在汉殿上下、军中上下，还是在民间，他的威望都已经到了登峰造极之处，这还是威胁。泽少，老祖，我没懂你们什么意思啊？你呀，很快就会明白的。5年前，我家老祖卸任汉魏圣王之位，推荐我的父亲继位。可谁曾想，那苏子文竟然不顾老祖之颜面，执意提拔柳如梦一介女流做汉魏圣王。所以3年前，周边24国伐我大夏时，老夫在苏子文出征前，把天下奇毒千机毒下到苏子文的食物里。老祖，给神君下毒啊！所以，我们李家这3年来一直在确定苏子文是否已经身亡了。现在已经确定，那苏云啊就是个冒牌货。不，你啊是我的小舅子，这些事儿都已经告诉你，说出去后应该清楚。泽少，我今天什么都没听见。好了，说正事儿吧。册封大典上，圣旨会把所有调兵苦服交到苏云手上。我们要在册封大典上彻底揭露苏云的真面目。现在揭穿的，如果让周边诸国知道了，会不会对我大夏不利啊？要的就是不利，大夏要想扛住，现在唯有依靠老夫，只有老夫率领军队，才能与周边诸国一战。长平啊，咱们是亲戚，以后好好跟着我们李家干。等我家老祖拿到了调兵虎符，再从苏云手里拿下时军令后，届时我家老祖统掌汉庭，君临天下，少不了你的好处。长平谢过泽少，我一定好好干。知道了就好。好了，你们去做最后的准备吧。这次老夫要彻底掌控汉殿，君临天下，把老夫失去的夺回来。明泽，这就去做最后的准备。哈哈哈，哈哈哈，哈哈哈！陈家主，你们陈家这以后可是要飞黄腾达了呀！这话还用你说呀？神君可是陈家的女婿，就算是神君一句话不说，都有无数的顶替后门上赶着巴结陈家，给陈家好处。
陈家主真是好本事啊，连神君都能找来做女婿。还不是因为我们家佳怡嘛？我们陈家只是跟着沾了一点点光，就一飞冲天了。谁说了能一飞冲天？陈伯父，有些时候太得意可不是什么好事。现在期望越大，待会儿可能会更失望。肖长平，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谁让你这么跟我们说话的？我们的女婿可是神君。陈佳怡，你也觉得他们说的是对的是吧？你说，要是你们的女婿不是神君，那是怎么办？我不明白你在说什么。你不明白，你应该明白。肖长平，你什么意思？你现在还敢跟我们陈家这样说话？你不怕我女婿治你的罪吗？治我萧家？神君不会治罪我萧家。今天有事的不是萧家，而是陈家。有些事儿你们不说，不代表本少不知道。今天过后，就会揭晓一切。看萧家父子的样子，难道他们知道什么吗？我看看，这件事就只有我们4个人知道而已。今天的确会揭晓一切，你的态度就要放尊敬一点。苏云就是神君，他一句话就能要你的命。告诉你们的事儿，别以为我不知道，我都知道。今天过后，我就把你拖上床。上次本座看在你家的面子上放了你，今天你又想找死。捍卫圣王柳如梦，神武门主饕餮战神，鬼医门主穷奇战神，百七门主桃物战神，万圣门主混沌战神。这可都是汉殿4门1卫的整全人，汉殿的绝对高层啊！他们怎么都来了？莫非为首之人便是权倾天下、横压当代、不可一世的汉殿神君吗？萧长平，陈佳怡乃神君之妻，岂能由你侮辱？你们萧家论罪当诛，满门抄斩。你们现在可吓不到我。很好，来人，传我命令，萧家灭门，立刻执行。慢，圣王，萧家不过是跳梁小丑，不必圣王亲自主上。在大典过后，属下愿意担保。好，捍卫圣王柳如梦，请神君归位。请神君归位。起来吧。萧长平、萧继山，你们2人的罪行，本座不想多说。但是从今日之后，康省荣城再无萧家。小子，话不要说的那么绝对，万一要是有意外呢？什么意思？我的意思就是，大夏圣旨到。下臣叩见汉殿神君。免礼吧。今四海不服，边疆不宁，汉殿神君归位，朕心甚安。即封汉殿神君苏云为大夏王，掌大夏兵事，挂帅出征，此意即刻生效。神君，这九枚虎符乃是我大夏所有武装力量的调兵虎符，今天我将它们交给你，望你能大胜而归。慢，虎符不能授予苏云，大夏王的爵位也不能给他。大夏王乃我大夏摄政王的称号，就他一个颠勺的厨子，他根本就不配。萧长平、萧继山，你们在册封大典上闹事，是想造反吗？来人，给我把他们父子2人关入天牢，等册封大典结束之后，交与神君亲自处置。柳如梦，本少也是你能斗的吗？李明泽，你又来，怎么在册封大典上闹事？你李家是想被灭门吗？上次神君饶你一命，不但不思悔改，今日还敢过来闹事。我李家被灭门？
你说错了，今天被灭门的呀，不是我李家，而是你柳如梦、厉天龙、苏云，还有陈家。我们？你知不知道你在胡说八道啊？你们欺君罔上，胆大妄为，你们把这汉殿当什么了？你们以为这汉殿是你们的私人之物吗？放肆！今日神君与盛世皆在此，岂容你再次胡言乱语？此等诛心之意，是想谋逆吗？谋逆的呀，是你们。你们做什么事儿呀？你们自己心里最清楚，非要我说出来，你们才肯承认吗？啊！难道萧家父子和李明泽他们当真知道苏云冒充神君的事吗？不对，今天李明泽强势的过分，难道他知道苏云是假冒的？可这件事除了我们4人，其他人并不知晓。4大战士、8大战将都不知道。册封大典闹事，扰乱册封大典正常进行，无论出于何种原因，以李家大罪。大罪？到现在还跟我装？李明泽，你扰乱册封大典，坏我大夏颜面，现在又跳出来说我是假冒的，你们是不是有其他谋划？苏云，你呀，别在这装了，你就是一冒牌货，你是柳如梦找来的冒牌货。明泽，你找死！本王自幼跟随神君，岂能分辨不出神君真伪？当真是胆大包天！我们已经验证，苏云就是神君。柳如梦，这巴掌记住，待会我会如数还给你。你们别以为本少不知道，当初苏云把手放在五行玉上没有反应，等了半天才有动静，这分明就是你们动了手脚。胡说八道，青玉岂能动手脚？是与不是，你们最清楚。还有上回诛仙剑的事儿，也是被你们给骗了。骗！本座当着所有人的面拔出这诛仙剑，这诛仙剑是本座的本命神器，这全天下除了本座之外，还有谁能拔出这诛仙剑？难道这还不足以证明本座的身份吗？是啊，这诛仙剑乃是神君的本命神器，只有神君才能拔得出啊！既然苏云拔出了诛仙剑，那他就是神君，这有什么好质疑的？闭嘴！你们知道什么？这诛仙剑呀，不止他能拔出来，在场上诸位每个人都能拔出来。李明泽，你家老祖要是知道你说出这样的荒唐话，非把你赶出家门不可呀！神君，请将此等破坏册封大典的狂徒处决，以正法典。诸位，你们要是不信，我有办法马上证明。苏云，你不是说这诛仙剑只有你能拔出来？来，把诛仙剑给我，你看看我能不能拔出来。我要是能拔出来，你就是假的。笑话！本座这诛仙剑是本座的本命神器，岂是你想拔就能拔的？怎么怕了吗？这世上没有不透风的墙，你呀就是一冒牌货，别以为我不知道你们的谋划。谋划？来，你倒是说说我们有什么谋划？他柳如梦找你这个和神君相似的人来冒充神君，就是想通过你执掌汉殿，成为无冕之王。本少啊，是不会让你们的狼子野心得逞的。这些子说的这么大勇，我怎么可能这对金？你少血口喷人了，李明泽。苏云就是货真价实的神君，这件事早就有定论。哼哼，还装？那天在荣城王者之宴，你们合谋的时候，我在门后可都听见了。我亲耳听见你们说苏云不是神君，我更亲耳听见你们疑惑他为何能拔出诛仙剑。不是苏云告诉你们的，任何人都能拔出诛仙剑。萧长平，你说的这些，你可有证据啊？证据就在他手上。那天我亲眼看到厉天龙把诛仙剑拔了出来。你要是敢，就把诛仙剑拿给泽少试试，看泽少能不能拔出来。萧长平，你在这信口雌黄，是想被灭族吗？我是不是信口雌黄，你最清楚。要是心里没鬼，就把诛仙剑拿给泽少，看能不能拔出。这诛仙剑乃是神君本命神器，岂是谁说碰就能碰？你们再看看柳如梦和苏云的态度，用一句神君神器不是谁都可以接触的，就敷衍过去了。这诛仙剑重要啊，还是神君重要啊？上次本座看在你老祖的份上，暂时饶过你，但是你现在敢质疑本座，
你当真以为本座不敢杀你吗？苏云啊，你吓不到我，更不要拿什么神器来敷衍我。这诛仙剑重要，是因为它属于神君的，而不是因为诛仙剑它本身重要。那你说到底是神君重要，还是诛仙剑重要呢？苏云，只要你把诛仙剑拿给泽少试试，如果泽少拔不出，我们愿意自裁谢罪。这些话你之前已经说过，你自裁了吗？这就是你不敢让我试的理由。那我现在就敢断定，你是个冒牌货，你是柳如梦找来冒充神君的。真正的神君呐，已经在3年前战死沙场了。你说的这些都是空口白话，你有证据吗？证据就是他手上的诛仙剑。说了这么多，你为什么不敢让我试试呀？这还不够吗？苏云啊，他是一个冒牌货，他不配被册封为大夏王，更不配拿着调兵符。这虎符绝对不能给苏云，他就是个冒牌货。你们想说什么？如今大夏已经到了生死存亡之际，只有我们李家才能解决这件事。赶快把虎符给了本少吧。李明泽，你只是李家的继承人，还不配执掌虎符。他不配接虎符，那本王配吗？他不配接虎符，那本王配吗？李云通，你这话什么意思？你来干什么？柳如梦，你给本王闭嘴！待本王拿到虎符之后，再找你算账。李云通，放肆！看到你，让本王很惊讶，你长得跟神君几乎是一模一样。若不是本王知道你不是神君，本王也会错认为你是神君。本座就是真的神君，这是经过无数次验证得出的结果，不是你3、2句话就能否定的。小子，本王不跟你废话，待会儿找你。把虎符交给我。不行，你虽然是异姓王，但这虎符只能给神君。神君？你说的是苏云吧？不是神君。但不久，本王会是新的神君。把虎符交给我。李云通，你什么意思？意思很简单，神君消失3年，现在边疆不稳，汉殿混乱，值此之时，本王欲代神君位统御汉殿，抵御外敌。暂代神君位，你觉得可能吗？今日大夏的调兵虎符在圣石手上，神君令在你手上。我家老祖拿了调兵虎符和神君令，就可号令天下，成就不世霸业。你们要造反吗？我造什么反？如今周边24国起兵在即，大夏处于危急之中，在这危难之时，神君依旧没有现身，本王暂代神君位，来解大夏之危。交出虎符，本王饶你不死，不要考验本王的耐心。你这是谋反！不要让本王再说一遍。交出虎符！李云通，神君一脉待你李家不保，你竟然要行谋逆之事！你今天就算杀了我，这虎符也绝对不会交给你。你不交，难道本王不会自己取吗？李云通，你好大的胆子！杀圣使，如同谋反！本王谋反？谁敢说本王谋反？小子，神君令在你手上，交出来，本王饶你一命。李云通，神君对你们李家可一向不薄，你今天谋逆就不怕被诛9族吗？恳请神君诛杀李云通，剿灭叛逆。李云通，你就说本座该不该诛你9族？凭你吗？怎么？凭本座不行吗？别本座的自称，你不是汉殿神君。李云通，你真是无可救药。汉王圣位柳如梦，东武院长厉天龙，还有4位战神，已经证明神君的身份了，你怎么还口口声声说他不是神君呢？你可有凭证啊？我看李云通就是想谋逆，想坐神君的位置罢了。李云通，你要想行谋逆之事，先过我们4大战神。李云通，赶紧跪下自裁，神君出手，让你后悔莫及。你们真当这黄口小儿是神君吗？李云通，
我等皆是追随神君多年的老人，难道还认不出神君吗？哼，李云通，你想谋反？我告诉你们，他不是汉殿神君。汉殿神君在3年前早已身死。李云通，神君明明好好的端坐在这儿，你竟然咒骂神君身死，找死！你们急什么？云通，本座特别好奇，你口口声声说本座不是真的神君，而且还说本座在3年前已死，可现在本座就好好的站在这里。李云通，你说神君就在这里，你敢说神君已死？原因很简单，神君叫苏子文，不叫苏云。本座隐姓埋名3年，想过普通人的生活，改名有什么不对吗？本座叫苏子文，也叫苏云，不行吗？名字随时都可以换，你这个理由不成立。名字当然不重要，但我要确定神君在3年前已死呢。一个死了3年的人，怎么可能还活着？李云通，你怎么如此笃定？神君在3年前已死呢？这算不了什么，你们只要知道神君死了3年即可。本王明白了，原来3年前神君中毒这件事是你干的，对吗？下毒？下毒？柳如梦，怎么回事？你说李云通向神君下毒？3年前，周边24国合纵起兵伐我大夏，神君在帝京誓师之后，便身中天下第一奇毒——千机毒。有人在神君的食物里投毒了。千机毒，我们从未听说过。当年大战在即，神君为了稳定军心，便将此事瞒了下来，知情者只有我和神君2人。这些年，我一直在查，到底是谁向神君下了毒。李云通，我没想到竟然是你！对，就是本王下的毒。通，本座没想到是你下的毒。天下之人，还没有中了千机毒的人能活下来，即便是神君也不能例外。而他，就是柳如梦找来和神君长得相似的人罢了。这是真的吗？边疆不稳，战火随时可能重燃。若是没有神君威慑，我大夏恐有倾覆之危。我见苏云与神君相似，便叫他冒充神君。你们听到了吧？他苏云不过是个冒牌货而已。4大战神，你们继承汉殿4大战神的传承，只要你们归顺本王，本王都饶你们不死。李云通，神君待你不薄，你却谋反，我等岂能投身于你这个叛徒？我叛徒？你们懂什么？你们又知道什么？我李家世世代代效忠汉殿和神君，有保于我李家。放肆！李云通，神君若薄待你，你李家岂会是大夏第一家族？那是我李家应得的。12年前，老神君战死沙场，按汉殿规定，将由时任汉魏圣王的我接掌汉殿，在苏子文18岁之后接掌汉殿。可苏子文这个小畜生，以14岁的年龄，仗着手里有神君令诛仙剑，接受了神君的传承，不顾规定，强行掌管汉殿。本来那个位置，我可以做4年，成为天下第一人，但这一切都随着苏子文强行接管汉殿而毁灭。李云通，你真是不知好歹！当年大军压境，你懂得指挥作战吗？5年前，本王谢魏，汉魏圣王位时，提议让我孙继位，可他不顾本王的颜面，强行提拔柳如梦继任汉魏圣王位。这又是为什么？李云通，你孙子性格顽劣，我等岂能让他继任汉魏圣王位？你们的态度是与本王为敌吗？是你背叛大夏，背叛汉殿，背叛神君。好，你们今天要与本王作对，你们都不要活了！
你们谁敢有动议？杀无赦！我告诉你们，今日是本王从3年前就开始谋划，只要今天本王拿到虎符和神君令，本王能号令天下，成为天下共主。你们谁敢挡本王？李云通，我是不会让你得逞的。就凭你们，如果是曾经的老4大战神还差不多，你们几个小娃娃才修炼几年呢，怎么和老夫相比？把你们5个绑一起，都不是老夫的对手。小子，本王知道神君令在你手里，你交出神君令，本王饶你不死，还可以给你荣华富贵。李云通，本座倒是没想到是你给本座下的毒。小子，交出神君令，可活，荣华富贵唾手可得。如果你要拒绝，本王要你的命。李云通，休想！神君令象征着汉殿至尊威严，就算神君身死，我身为4大战神之一，也要誓死捍卫神君令尊严。想要染指神君令，先从我们4个的尸体上踏出去再说。还有我曾经也是汉殿的将军，汉殿也是我的信仰所在。今日我绝不让你这狗贼窃取我汉殿神器，想要染指，除非我也死。既然你们想死，本王今天就成全你们。小子，你等着，等我杀了他们，我亲自来取神君令。相信我，你不会成功的，你杀不了他们，我说的。小子，我家老祖可是修炼了8、90年了，岂是柳如梦这帮废物能比啊？就他们绑在一起，也不是我家老祖的对手。是，李通，那你动手啊，看看你有多厉害。你会见到的，你们一起上吧。如果神君尚在，岂能让你等猖狂？可惜他不在，3年前他就死了。本王修行数十载，除了神君外，试问天下还有何人是本王的对手？再给你们4个一次机会，归顺本王，饶尔等不死。李云通，你休想！我饕餮一生追随神君，历经大小战事数百场，岂能归顺你这狗贼？既然你们想死，本王成全你们。今天本王要让你们所有人都知道，顺我者昌，逆我者亡。李云通，你好大的口气，本王都没说过这样的话，你竟然说。苏云，你干什么？这是要死人的，你都要被拆穿了。苏云，你快把神君令给我，饶你走吧。今日除了神君复活，否则无人能击败这狗贼。小子，听到了吗？今日除非神君复活，否则无人是本王的对手。把神君令交给本王，饶你不死。神君不用复活，因为本座从未死过。小子，还在这儿装呢。老祖，他就是一炒菜的厨子，我派人把他抓了，把神君令抢回来吧。听到了吗？要么交出神君令，要么死，你自己选择。神君令不能给他，快，你把神君令给我，你走。本座的选择就是谁也不交。李家、萧家负逆造反，满门抄斩。你是不是入戏太深了？还当自己是神君呢？刚才不是亲眼看着柳如梦和4大战神合力都不敌李老一人之威吗？你一个颠勺的厨子，还敢大言不惭地说满门抄斩？这小子恐怕还活在梦里面了吧？这里随便一个人都可以轻松把你拿下。苏云，你快把神君令给我，你赶紧走吧。这件事不是你能参与的，李家随便一个高手都能杀了你，何况是李云通。我就是真的汉殿神君，这里没有人能杀了我。苏云，你快醒醒吧！你既然都被揭穿了，你就是一个普通人。哼，小子，我欣赏你的勇气，但这是汉殿内部高层叛乱，不是你一个普通人所能参与的。你还是把
神君令交出来，离开吧。我不离开，我说过要护你们周全。小子，这都什么时候了，还在说胡话，还不走，在这等死吗？勇气可嘉，既然你自己想死，就别怪本王了。明泽，杀了他，拿回神君令。只要拿回神君令和虎符，本王便可权倾天下，变成天下共主。老祖，放心。来人呐！杀了他！给我抢回神君令！苏云，走啊！苏云，你就是个普通人，这不是你能参与的事，快走！找死！这是9天镇龙诀，你不是普通人吗？你怎么会神君一脉的独门功法？这怎么可能？他就是一个颠勺的厨子，这不是真的。他只是跟神君相似，他怎么可以这么厉害？你到底是谁？汉殿神君苏子文。不可能！你当年中了本王的千机毒，又拖延3月有余，最后一场大战你亲自参加，血战数昼夜，你不可能活下来。你真的是神君苏子文吗？苏云是我，苏子文也是我。我从出生开始便叫苏云。拜师回汉殿的路上，师尊告诉我，汉殿守护大夏安危，定要隐藏，尤其是神君，因此要我改名。但这名字是我父亲死前为我所取的，岂能轻易改名？于是师尊便为我取字表为文。入汉殿后，师尊便一直对外声称我叫苏子文，而非苏云，所以我姓苏，名云，字子文。李云通，千机毒的确厉害。当初本座在出征后便发现中毒，战争的前3个月，本座用3个月的时间依然不能驱毒。最后一战中，本座感觉命不久矣，于是本座拼死一搏，定要赢下这一战。本座在最后一战中强行压制毒素，血战数月，最后侥幸获胜。本以为我会就此死去，谁知在最后关头突破人体桎梏，踏入神境，这才活了下来。但本座不会忘记有人向本座下毒的事情。神君，原来你在荣城隐藏3年，就是为了引出叛徒。不错，当初本座就料定，给本座下毒的人定是汉殿的掌控人。本座苦等3年，终于等到了现在。本座怀疑过所有人，却唯独没有怀疑过你，李云通。本座真的是没想到，竟然是你向本座下的毒。苏子文，没想到你天赋过人，你的城府都如此之深，以至于隐藏的如此之久，直到本王暴露了下毒之事，你才站出来。小不忍则乱大谋。你太能忍了，竟然看着周边24国战火再起都不为所动，难道你就不怕大夏被灭吗？周边诸国的精锐力量早已被本座击灭，他们现在不过是人多罢了，一群乌合之众。本座可以一战而定乾坤，只要揪出叛徒，大夏就算损失过半，本座也能收复失地，重振大夏。只要本座在，谁敢扬言灭我大夏？谁敢与本座一战？谁敢与本座为敌？吾等叩见神君，请神君斩李云通，以正军法。都起来吧，李云通，看在你为汉殿有过功劳的份上，做可留你全尸。一招不慎，满盘皆输啊！李家休矣。苏子文，
老夫会在黄泉路上等你。爷爷！大夏李家谋逆造反，以下犯上，其罪当诛。传令下去，李家满门抄斩，诛九族。来人，带上去。荣城萧家谋逆造反，其罪当诛，夷3族。有康舍，再也没有我们萧家。4大将领何在？末将在。着令饕餮军团、穷奇军团立即奔赴南疆前线御敌。末将领命。混沌军团、桃雾军团立即奔赴西疆御敌。末将领命。柳如梦，你率捍卫随本座奔赴北疆，同时传令大夏各军团立即奔赴最近边疆。启禀神君，周边24国得知您的身份，欲讨伐不成，纷纷献上降表，愿割地赔款，称臣纳贡。吾等恭贺神君，此战不战而胜。没想到他居然真的是神君，他不是我能奢望的，我该走了。佳怡，你愿意成为苏云的妻子，与他白头偕老，不离不弃吗？啊！